这个是你平时住的酒店民宿都基本在用的空气能热水机组。没错，这里是复购第2台不锈钢空气能热水机的民宿酒店。不锈钢材质一体机组，找个合适的位置往那一放，基本就是安装完后的样子，大大提升吊装和安装效率。更离谱的是，它还一级能效。一级能效你懂不？省电啊！哇，这是传说中的日照金山吗？看水箱里冒出来的热气，没错，在你听我啰嗦的功夫，空气能热水机组已经安装好了。那最后，给大家好好看看它的样子。